温室甲雨禾的状况就较好啊，啊到时阵啊，看是要安怎赔偿，迄是因的问题，无需要你来插手。搁再讲啊，你当初是安怎对待温室的？啊，即马叫做是正义使者，来替温室讨公道，真正是笑死人。即马高家吼有这个诚意要来解决问题，你卖伫遐乱啦。我并无讲要替罗彩燕讨公道。恁姊的公道，你家己去讨。啊，不过阮查某囝的公道，我当然爱负责。高科伟，今仔天公伯只是给恁一个小小的警告。恁这赔偿的问题，你上好好好啊处理。啊，若无刷落，会得到什么款的报应？可能连天都唔知影。朱华路。阮真有诚意在处理代志，并无代表会当让你勒索。真歹势，阮阿姐跟你收养，阮并无欢迎你这种人来搅扰，请你离开。飞弟，我已经看到我想要看到的代志啊！高义这领两杯倒伫个病床顶头，我看了真正是，爱我卖乱，袂用。赔偿的问题，恁都要提出声。啊，那无，我这个民意代表是会带领着民众的意志，对抗恁这的大财团。本来就是高嘴吐出声，我相信您高干哈有诚意要解决这问题，而且温志甲雨禾嘛希望趁这机会，和社会注意到烧烫伤病人的需求。我认为啊，这才是上重要的。唉，难得这个朱火炉，针对这件代志安尼狮子大开口了，嘛未够钱嘛。还未达成这赔偿的共识啦，我真正替这个受害者甲家属感觉足不值的。咱讲真正的啦，这主火炉嘛继续安尼乱哦，万华科技团真正是足有诚心诚意要来解决赔偿甲弥补的，或者受害者有一个交代啦。无唔对，阮爸意见。这是我想法。小姐，我当然希望对受害者佮家属做出补偿，我嘛一定做到让伊满意，减轻心内痛苦。守正啊，你身为受害者的亲人哦，一定想会当了解这家属的感受啦。所以我是咧想讲吼，
你唔知有一个医院，来阮华科集团上班啦。阿娘买单甲科伟甲圆圆斗三工。啊，另外一方面吼，嘛好只受害者，看到阮华科集团真正是足有诚心诚意要解决一件代志的啦。啊，你想看卖，我欢迎你吼，随时会当来上班，好不好？姐，你同意让素贞来咱公司上班？何素贞，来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什么鱼啊？你上了解。好，今日带你来菜市啊买鱼啊，安尼带对人啊。讲到遐尔好听，你叫我出来是要做免钱的跳舞啊？话哪安尼讲啦？我手受伤呢，刮物件袂当刮。啊，搁再讲又好爸爸的啦，回去你嘛有当吃，无吃亏啦。我妈妈，妈，什么代志？最近我搁有咳嗽。哎，不要改运哦！哎妈，最近哪安尼啊？我感觉过人有咧落车呢。好，你先替我处理啊，啊，我明天要刷了转。好。老公，连阮妈拢讲最近惊衰运啊，希望今日哦，莫有啥物去讲实在。你讲电话徛在路中，较假冒。永俊，洗你啊！永俊，永俊，哎呀！
你完了没啦？哎呦，你三时间都不得去，真正还是个，人家鱼也没错，来不了这个，跟我们鱼啊。衰，你知哦？过一个马路啊，差点嘛叫机车弄到。你是唔通甲我带衰呢？一挂屎运啊，塞塞咧我的身躯顶。哎，帝君叫你安尼对待朋友来啊？可是你，我来关心帝君面头前，甲你告状。凡是你即马当咧宵夜中啦，你过去哦，歹代志做甲遐尔啊多，听完就煞啦，都无代志啊。那宵夜中啊，我最看重就是宵夜出来中，宵夜中呢。你若要鱼啊，甲爸爸直接报一下。哎，要鱼啊，要鱼啊，现捞，现捞，现捞。哦，这鱼啊足鲜的。哦，鲜哦，鲜哦。这现捞啊。哎，现捞，现捞，嘿。啊，这一斤偌济？哦，嘿，一斤算你鱼啊，老好啊。八包耶。哦。来，妹，妹哦，来过来哦。哇。你阿妈有大量青哦，我是来查嘛，好听话报的。哎呀，啊，等下我姐，我来接。去看明呢。你搞得呼呼呼呼！吼，你真正是头壳空空的，你敢唔知啊？咱这的人啊，拢靠海为生的，啊，这头壳尿是蛤蟆精，啊，这卖鱼的头壳是海龙王。开始。啊，你是要买无啦？啊，无要买，卖冻在家啦。买啦买啦，啊，无你甲我穿一件啦，好不？好啦。老公，所以你讲。因家拢是海底浮起来一块天兵神将，你真正是阿感觉恐怖哩呢？敢讲你叫当个失智症传染着啊？啊，不过看起来你嘛无像失智症，你这是叫做天然呆啊！所以你拄仔是咧讲我讲生肖？我真系讲过你也不信啊！讨厌！哎，你已经想咩啦？最近有影怪怪，我也袂会找妈，跟我点点解解。哦，进去进去啦，卖是讲哦，我今仔陪你买一个鱼啊，害我都出代志。啊，你是咧看啥啦？
奇怪，他明明应该是死去的人，那个活在世间。一段情，一夜难渡。